造生机前几年很好，不错，感觉不错，但是呢，后来就比较没有效果了。为什么？来，一样哦。今天我们因为今天讲的是造生机嘛，对不对？那我们一开始我们就开门见山，就直接切到主题来了。当然有上过谢老师，我们上过一些我的课程，知道谢老师很喜欢天南地北聊，但是今天不行啊。今天我受那个陈理事长、陈佑明大师还有今天集中在台中。对，今天所有的那个讲出来的话都是要句句是重点对不对？师兄对吧？所以今天是造生机，造生机是什么？就是卡运嘛。今天把这个好的这个课程跟这个很专业的课程，这样专业的跟大家分享。所以我时间很紧迫，那相对的这样各位不用担心，时间不够，时间很短，但是这样我们的课程会很内容很紧凑、很充实，好不好？好，那我们接着造生机前期的为什么？因为这个后面我会讲到，因为它牵涉到他的一些专业老师，他在制造过程当中，可能他没有做得很好，这是第一个原因。第二个，因为我们说后面的课程会提到的说，他的这个性起物，就是我们造生机会经过我的指甲、头发把它埋在地里面嘛，对不对？所以说它会前几年有效，表示怎样？后几年没有效，就是表示它这东西已经风化了，已经化掉了。所以这是后面这个答案。所以说它会没有效没关系，但是怎样？你要讲它重复在造生机。所以说像我刚刚举的例子，这个第一个例子讲到这个郭总裁有没有？实际上他们这些大企业家生机都是怎样？每隔5年到7年这样，他就会重新再做一次，甚至这样10年，或是甚至在3年之内一次做3个。像我们有些我知道我们的神拜他造生机是造3个，有这种门派，好不好？所以我们今天刚刚就我们的那个苏老师介绍我们的生机，今天奥运会介绍中国各派的，包括有法科的，包括现在很流行的香港的，现在很流行所谓的小生机、本命乳，有没有听过？现在很流行，就是在神坛啊、阳台里面有没有立这个所谓的什么？这个类似像小生机乳，然后里面放一些也是一样指甲啦，这些我们的蓄气物，然后一样也可以达到这样，强身旺运的这些所谓的改命造命的这个效果好，现在好像那个明成法师对谢谢推的对，谢谢苏老师，刚刚就要讲了，苏老师截图先讲。目前在我们看到，如果说在台面上，在一些电视台，我们的明成老师其实明成老师10几年前就在开始推了，但是最近推的比较勤。对，所以言下之意就是在跟我们打擂台嘛，对不对？没关系，今天我就会把它一一的把它比较，它有它的优跟它的比较不一样的地方，我们都要做一个比较，好不好？我们今天的课程里面都有提到。明成老师他已经好几年没有在推升级，那最近好几年没有在推。最近有听说那个有一位谢大师他也在造升级，所以他最近又开始在密集的。你可以这个看电视，真的是因为最近本人在电视上也会有投口露脸因为造升机，因为很多艺人现在目前因为大家的一个就是那个成本的这个器重那像目前我后面会提到，就是目前艺人也好，还是像目前一些企业界老板他们都会透过我来做升级。那这个就是我今天要跟各位讲很精彩的一些实物经验的一些幻灯片或是那个照片，好不好？包括一些民意代表，还有就是最近像我上个月还有做了几个一些比较有名的企划，在台面上的一些企划部的那些制作人就像张某某沈某某什么沈什么林的这个沈某某沈一叉，对实际上所以说实际上这些我们都说我也很诚恳跟大家讲，这个造生机在这些台面上能够他们感受到的这些好的感应跟好的这个运势呢，其实跟我们是师母就是有目共睹的好，那我们说第二个我们破题第二个题目，这个第3个生机要做几个？刚才提到有些企业老板他的什么资金大，他就怎样一次就做3个，而且怎样？有的是在同一个地点做3个，有的是这样，透过比如我谢老师，我在台南有个生机场，台中鹿谷有个生机场，然后在宜兰，比如说宜兰有个于老师，他有个生机场，他就讲同时在北中南同时讲，同一个时段，可能在2个礼拜或3个礼拜之内同时做这样3个生机，
这样了解吗？所以说要做几个，其实要依照专业的判断，跟他主家本身先命，还有他的年格。比如说我们还有所谓的1470啊，这个啊你这里换到这个神煞的时候呢，你怎么去做这个什么避煞，甚至你换到神煞，到我们这个后面的法科的部分，我也会解释说。因为我们本身老师也要懂法科，像谢老师本身我是我们指阳门开的职业法师，所以说你是一个地理老师，你懂得法科的时候呢，你就可以帮我们的主教这样把这些所换到的神煞这样把它这样，百无禁忌这样把它做解煞，化煞为权，有没有？所以这个很重要哦。所以说在谢老师学的这个风水我接触这样20几年来，我很少。会帮我们的主家，尤其在做风水土葬或吉葬的时候，我几乎没有在帮你在做吊冠的动作。吊冠为什么吊冠要粘？因为袂使做的嘛，所以我爱吊冠。但是咱估计我发各位本身你有法术、有法师这个基础的这个凯丽老师，你本身就有这个能耐，这样帮主家把化煞为权，所以说就不用劳师动众，知道吗？好，所以这是实务上一些经验跟大家分享。好，那我们说。开门见山，再来，现在是我们意犹未尽，我们外加一个，这个就今天要由各位来跟大家来分享，命中注定我开门见山3个问题，第4个问题我外加一个，命中注定谁注定的？来，自己注定的，你说你是看答案嘛，对不对？好，没有啊，那师姐你好厉害，不是别人的自己就是不是别人嘛，对不对？既然是自己决定的，所以自己可不可以改造？有人点头对不对？师兄对吧？对。既然自己可以改造，所以说我们怎样？这个又回到我们今天的主题，造生机就是怎样？要自己掌握自己的什么命运，然后讲自己要去改造自己的命运，然后去掌握自己的运势。所以说造生机它是一个积极的人生观，而不是宿命论对不对？好，为什么是自己注定的？然后三世因果对吧？3世因果怎么来的？师姐发动自己是不是自己能够主体走量，主体当你前世可能造业，所以说怎样这样轮回来到这一次，但是很感恩能够身为人得人生嘛，对不对？人生得到这个都报配，所以我们要怎样懂得继续修持？但是怎样你一定会有业力现前，你一定会怎样获得很多些不好的果报，所以会被干破病凉，我们都会让玩小人啦，对不？冲刷啦，无注意啦，常常看冤家，一只那个反瓜西、反瓜虎，一只刀光血光之灾。所以说，当我们了解说这些目前现实界所现出来的这些不好的或是好的这些现象，都是我们前世累世劫来的所造的因嘛，对不对？今生这样，今世来现的果。那你喜欢哪家能够去做嘛？能够坦然的去讲，接纳，而且可以释怀，对吧？所以我大家来讲咱今仔日就是因为咱才是命中注，咱是自己注定的，所以说我们就很积极的来怎样去转变，自己这样积极的一种去改变自己的观念，把自己的观念改变之后，去接纳这个既定的事实，然后讲去释放一些比较负面的怨天尤人的这些不好的能量。然后怎样改变？怎样？我们要感恩、惜福，然后讲造运、改变，是不是呢？我电脑动不了，那个1个巴掌不会响，2个巴掌才会响，对不对？所以师姐你要等，老公那芹菜是不是在爆爆嘞？晚年珠炮，好，感谢。其实一开始我们讲观念，他也是讲例子的因为既然是实务班，那其实我跟各位师兄大家分享，其实我们今天的课程很难得。其实我们今天的课程其实也是我们各位有看到这边，我们龙脉生机这个课程其实也是属于职业班的课程。一般这种课程我们是不会在一般的演讲讲出来，但是跟各位讲，我们今天都赚到了尤其我们今天没有在现场，我知道现在今天就有人从上海打来给我他说谢老师，我拭目以待，我准备要买你的 DVD 来听。我说好，可以。台中我们的那个光熙大哥早上也是8点多，他就打给我，他说谢老师，你要帮我分奖励。好，我说没关系。10点的时候我快10点半刚到台中，到这个会场的之前，我们的
的新竹的张新峰张老师，他也打来了，他说：“谢老师，我也要一份 DVD， 所以说今天我任重道远，还没上课就已经被人家预定了3套 DVD， 好，所以说今天真的废话，好，一定会讲重点。废话，即使讲废话也是跟身体有关系，好不好？好，厉害了啊！讲废话也跟我们主题有关系，好，师兄，好不好？来，自己可以改造说我们积极的人生。来，那我们先进入到我们今天的主题啊。我们的今天在我们课程的第一阶段就是说风水开运法有哪些？风水开运风水开运，第一个我们说现在这个5大条件叫什么？我们说人要成功的5大条件，讲义上面有各位翻开到我们的第几页？第二页我这边也有那我们就直接5大条件就是命、运、风水，要讲读书就是专业技能。各位这边我们有提到，其实我们说常常不管到一些丰功伟业的人，他们怎么能够成功？失败的人为什么失败？其实我们从这个5大条件里面去把它做检视，其实都可以找出它一定的既定的什么真理的原则在。第一个，我们先天命它是先天的，那先天怎么来？一样你本身前世有好的果报，有因种的因，你就会得到什么好风水。言下之意讲，那个搞金汤喜这样，就是像谁？像连战的儿子或是他的本人，对不对？所以说，当我们看到人家有福报，甚至他长得美若天仙，这样前4年的他跟我讲，供佛对赞美一战出火，对不对？是不是讲行善，对不对？造桥铺路，所以他得到果报就讲很有钱，他就讲又很善良，有没有？有没有看到那种人很善良？有没有？然后又很有福报，然后又很客气的人，有没有？所以公亮但是日常生活中遇到这种人，我们要讲赞叹他，对不对？我说这是他们就是得风水，讲先天的这样果报。那我们说第二个就是运，后天的运，后天，所以说后天要怎样？你要运要怎么好？要怎样来做风水？我们说人人如果说100年之后，是不是我们要有后事？所以后事的话，你要去找好的地理找的一个地方把它安葬。安葬你要卸土，卸土之后怎样？再过几年之后，7年到10年，还 Q 金有没有？其实 Q 金其实就是能够做风水，做风水啥意思？这风水讲，咱即摆咱的先人种的土地以后，咱是来请咱的历史是请你来做。若是16岁以下无咧 Q 金的，咱的台湾历史呢16岁以下这食物的是你们到去食。若是40岁，一般拢超过爱25当7、70来先 Q 的。若是年纪愈大，年纪越大了，一般就没有 Q 金，因为他讲，就让他安息在这个，因为他是一种尊重。然后后天的这个做风水，我跟各位讲，又回到我们今天的主题了。做风水其实咱做先题就是做先，做风水。这个观念今天建立起来了，咱今天做先题的时候，就是在做风水，就是要把后天的运怎样由自己来掌握，而且由自己来开创。好，所以命运怎样？这时候你慢慢会发现说，其实它并没有那么的扑朔迷离，而是掌握在你手中。造生机可以帮我们达到这个目的第二个，这个风水环境科学这个包括怎样？我后面会提到阳宅科学，还有包括我们的祖先牌位，还有现在目前流行的公墓有没有？你公墓没有地理，但是你怎么得地理？这时候我们会提到叫纪念碑，用纪念碑的方式来做。这个都是很多实务上谢老师这几年来跟着我的前辈，甚至我自己在实务上所遇到的。当主家说谢老师，问到了周本的风水，他没有风，没有得到地理怎么办？那你就是要用后天的，或是说后天的这种阳宅，或是他的这种什么神位，或是说祖先牌位，甚至做纪念碑来这样来补强，甚至来补足他在先天风水的不足。这样了解所以这个很重要